行，来，吵死了。Oh no！ 哎，烦死了你！给我出去，走！确定这是我的鼻鼾声？不会吧？哎呀，好了，大家相互包容一下嘛，好不好？以后我也不嫌弃你的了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对不起嘛，刚刚，来哈，哎，但是你是怎么出来的？这里开了一个洞，国庆没在里面了，国庆在睡觉。老钟自己钻进去，你给我出来！我要拍戏了，钟子，出来！还要打我，出来！钟子，疯了你，搞毛啊！